江浙沪出现了严重的滞留，你还敢来吗？看一看，几十个人的行李在我们这儿堆着的，找不到工作，你还敢来吗？大包小包的全部是行李，我看一下，你还敢来苏州吗？或者说来江浙沪吗？现目前啊，很多工友找不到工作，因为好一点的全部招满，全部招停，而且卡人卡得非常的死。像今天我们去一个看显微镜的，3:1，三个女的，一个男的才能够进，没有这个比例，去都不要。现目前就到这种地步。还想外出打工的，先看看这些人不是出去打工的，而是回家的。如果说外面有那么好搞，还有那么多人回家吗？大家不要听网上那些吹牛逼的，随便做7、8千、上万，现在全国各地都一样，17、8块钱1个小时的普工，在江浙沪一带是不供吃不供住的，尤其是浙江更恼火，到处都是人，房租、水电费、生活费更是贵得离谱。就是我发现现在很多人他是拎不清的一个状态，不知道现在行情到底有多差，不知道现在多少人在外面滞留。今天来了两个男孩，然后呢，因为杭州本地的工厂面试真的很难，面试通过10个人的岗位去100个人，100个人的岗位去500个人。中国经济持续萧条，失业潮席卷各行各业。自开年以来，江浙沪许多打工人一直都找不到工作，现在又背着大包小包的行李准备回老家了，心酸又无奈。江浙沪现在滞留了近30万的打工人，不要再去江浙沪进厂了，大部分的工厂都已经说的招满了。有些人呢从江浙沪右派跑到深圳，结果还是一样的，招人的厂少啊。现在呢，江浙沪啊、北上广的这些汽车站、火车站滞留着很多拉着行李箱到处找工作的人，每天都有大量的工友返程。2月初刚去的，3月都还没有找到，又得灰扑扑的跑回来了。如今知道造成如今的局面是为什么吗？是因为有黑中介刚过完年，黑中介就以30、40的工价把打工人骗过去了，想办法收你的体检费、被子费、押金等等。现在是早上凌晨5点13，昆山站实时报播。你看现在场景，凌晨这大早上还这么多人，很多出来务工的。现在很多情况就是很多企业已经饱和状态了，然后大家想出来以免滞留，不要贪图高工价。然后想出来的，反正好厂是没有了，目前来说有厂进，但是不挑剔的可以出来。如果对要求那个活稍微轻松点的什么的，不太建议出来，没有什么好活了。不是危言耸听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就是我们最真实的情况。今天要20个人，来了200多，将近300人啊，还有的人现在没来。目前我们这个杭州的市场，包括整个江浙沪的市场都是这样的，要的人少，来的人多啊，因为大家都滞留在这边了。这个厂号称下沙的死亡流水线啊，以前狗都不干的，现在抢着要进，但是你来了之后不一定能面试得上啊。你要想想你有没有什么优势。现在进厂啊都是挑人的，300个人，人家只要20个，10%的概率都没有啊。好多人说啊，我在那里都是在忽悠，到处厂都要人，没有的啊，最真实的一个情况。今年还没有出来找工作，老乡啊，就暂时不要出来了哈。为什么给大家这样讲呢？给大家说一下今年江浙地区这边个工厂情况啊。今年这边工厂订单特别少，而且就算有企业要人哈，可能也只要30、50个，但是呢，能来300、500号人啊，人特别多。就连以前很多老乡说的啊，狗都不愿干的、不愿去的厂，今年也是好几百号人排队抢着进啊。所以说，老乡们，如果咱们还没有出发的啊，不妨在下面等到3月份再看情况。很多人都找不到工作，兜里的钱越来越少，还有支付房租和生活费，被生活压的是喘不过气来，纷纷哀叹今年找工作真的太难了。我感觉2025年的一个最新死法就是在杭州这边找工作。从上周到这周，我只面试了1家 ，boss 后台真的都已经翻蛋了，已经都没有岗位再投了。但是我之前投了很多都是已读未回，要不然就是未读。我就在想，是不是我的简历没有送达到他们那边，我的简历刷新的力度不够。我今天早上开了个会员，68块钱，结果还是没有反应。每次看那些岗位 JD 的时候，就觉得很奇葩，既要又要还要，现在双休也找不着。目前已经没，我在想这个招聘市场或者说是就业市场什么时候变成了这个样子？知道温州今年有多少人失业吗？找不到工作，那些待业的人啊，他们现在都去了哪里呢？温州现在的状况说出来啊，你可能不信，但是你可以出去看一下，每条街上基本上都有转让的店铺，冷冷清清的，小公司呢也都基本上陆陆续续的倒闭了。
大公司呢也都在降薪裁员。今天这个大部分人下来以后，如果没有其他选择，可能都会选择去跑滴滴或者送外卖，做一个过渡。多去上海、广州打工的人都踏上了归途，为什么呢？要么是找不到工作，要么找到了工作，工资却低得可怜，才4000左右。因为老板也没有利润，开不了高的工资，或者很多老板干脆今年就不干了，回老家躺平，老板都没了，工人去哪里打工？在一线大城市，4、5千块钱想维持基本生活都困难，怎么待得下去？于是只能回老家，坐绿皮车回去。你绝对想不到杭州现在的状况有多糟糕，是纷纷降薪裁员，小企业亏损破产，连路边的小店都是在硬撑，赚到钱的人凤毛麟角。很多上班族天天看着工资单，也不过是拆东墙补西墙。特别是那些买了房的，为了还贷款，信用卡刷爆，贷款一堆，每个月的工资一到账，马上就得还贷。不是我们年轻人不想消费，是真的没有钱啊。再来看看中国最繁华的城市上海，很多开年来在这里找工作的年轻人都在哀嚎，今年在上海找工作堪比地狱开局。很多打工人也是因为迟迟找不到工作，在上海物价高，根本都消费不起，焦虑又迷茫，最后只能是打包回老家。家人们，昨天刚到上海，今天找工作第2天，面试了2家，然后等通知。住40多块钱的青旅住了2天了，然后白天的话在青旅躺了1天，划了1天小红书和 BOSS。小红书的话也是看很多人就是追求上海的生活和工资条件都挺好的，然后呢一股脑的来了上海，然后都比较迷茫。我看没有来上海的真的不要来了，没有厂了。现在上海的就业形势真的不容乐观。松江的抹分停招了，浦东的抹塑工价低得可怜，还要扣吃扣住，而且还要扣员工的社保，我都不好意思推荐。宝山的抹池现在只接收返厂的老员工。青浦的抹分明天开始也不要拦工了。那几个工资高一点的汽车配件厂里面呢要15人，结果去了80个人面试。上海现在的社会现状说出来你可能都不信，卖水果的哭，卖菜的也哭，卖牛肉的也哭，卖奶茶的，做餐饮的哭，做美容美发的都在哭，卖房的哭，做建材的哭，送外卖的，跑美团的，跑滴的都在哭，连我这个做金融租贷也快要哭了。你说说，现在上海哪个行业是不哭的？你先让我走，快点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求求你了，有没有？我打我死了！上海这个送外卖已经卷到什么地步了？我跟大家讲一讲单价3公里，3块钱。第二，这路上随时可能会出车祸，随时可能会被罚款，随时可能会就出状况。这位网友说，现在大环境真太差了，不光是男的送外卖，就连女的20岁小姑娘全都跑来送外卖了。这还有985、211的大学生，大爷大妈大叔都在送外卖了。我敢说，我们现在的这个失业率，如果说放在其他国家的情况下，可能整个社会都会乱掉，甚至有可能会爆发革命。那为什么我们国家的这个失业率这么高呢？就没有人问过呢？因为中国的失业率，它不是说失业就找不到工作了，而是大家都找不到满意的工作，所以也就放弃就业了。你们说是不是这个道理啊？再来看看生活在都市底层的农民工吧。如今就业形势艰难，工作愈发难找，中国社会福利又极其薄弱，这也让中国大约3亿的农民工们几乎失去了退路。这里是上海最大的劳务市场之一，每天凌晨成千上百的人会聚集在这里，只为等待一个生存的机会。每当有招工信息出现的时候，整个人群就会突然沸腾，纵使是在温度只有0下的清晨，也丝毫不敢懈怠。大家拿出所有的热情和力气，努力自我推销，拼命拥挤上前，只为能早一些挤上那辆来招工的面包车。因为在这里不被带走，那就意味着今天将没有收入。你敢相信吗？
在这里，60岁的老人甚至都还在找工作。这里是我未曾踏入过的世界，却是他们每天的日常。这里是成都最大的劳务市场。凌晨4点，工人们已经开始陆续进场，他们身上大多都背着沉重的行囊，而这或许就是他们全部的家当。路边的早餐摊子开始了营业，1元一个的包子摊前围满了人，而6元一碗的米粉店却鲜少有人光顾。在这里，你能深刻地体会到什么叫能省一块是一块。凌晨5点，广场上已经挤满了人。近年来，失业潮席卷中国各行各业，由于外资大量撤离，许多外企也在大规模裁员。在中国各大社交平台上，大量网友都在发布自己被裁员失业、生活艰难的视频，哀叹快要活不下去了。早在2023年7月，北京大学经济学副教授张丹丹就发表文章说，中国青年失业率已经达到了46.5%。而当时中共官方公布的青年失业率仅为21.3%。前段时间，有大陆网友在小红书上对中国青年失业率进行抽样调查，结果显示，参与投票的18至40岁的年轻人当中，失业率高达50.6%。现在广州到处都是空房子，广州的房子都租不出去了，所以包租婆很早就来到了这个桥头啊，从早上一直招租招到晚上。广州很多招租婆已经降价了，以前500的单间，现在你跟他讲一讲200块钱，他都可以租给你。现在广州大环境不好，很多人都回老家发展了，所以外地的人在广州的并没有那么多了。现在到处都是空房子，都租不出去了。现在房东都有压力了，兄弟们，混不下去了。广州，说实话，这是广州近10年以来生意最惨淡的一年了。服装业务量断崖式下跌，行业急剧下转，打工人没事做了，老板接不到单子了，电商卖不出货了，明年的行情会更差。大家要做好吃老本、啃馒头的准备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儿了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